3月28日，武汉雷神山医院多位专家通过 5G 网络连线，为29个国家的近600名华侨华人、留学生、中资企业、境外工作人员普及新冠肺炎基本知识，传授降低感染风险经验。当天参加连线的近600人，主要来自欧洲的意大利、西班牙、德国、法国、英国等15个国家，及亚洲的日本、韩国、泰国等14个国家，由中国工商银行国际业务部召集组织。连线中利用 5G 网络，通过视频会议平台实现实时对话。武汉大学中南医院呼吸与危重症科主任陈真顺表示，他们身处异乡，面对疫情更容易出现恐慌焦虑情绪，而我们经历过疫情，有很多经验教训，希望通过普及专业防疫方法，引导他们正确面对，少走弯路。因为我们是在疫情的怎么样啊，这正中央，我们有很多怎么样啊，这一些经验，或者我们有很多教训，这样的话像这个海外的这个华人，包括全世界的其他的这个医疗工作者，我们都可以提供。这样的话使他们在这个过程中呢摸索的阶段就会缩短。如何做好办公室防疫？超市送货上门的塑料袋和物品表面是否安全？是否可以通过喷洒酒精消毒？工业 N95 口罩是否可以防病毒？口罩静置于阳光下两三天后是否可以重复使用？是否有必要戴护目镜出门？面对众多问题，专家一一解答。他们搭建这个平台，我有海外的这个华人跟他们连线，这是我们跟海外交流的实际上一个方向或者一个内容之一嘛。因为你海外华人他在国外，他们的这种内心的这种焦虑啊恐慌会比我们国内更为怎么样明显。陈真顺认为，新冠肺炎传染性强，但是如果防护到位也没有那么可怕，且绝大部分患者是可治愈的。他提醒，新增患者若居家隔离，要注意监测体温和身体变化，一旦发烧时间太长，尤其是高烧 38.5 摄氏度以上，出现呼吸困难或胸闷等症状，要尽早住院治疗，避免演变为重症。